好，我是李岩。上一期让我老公做饭呢，竟然上了郑州的十大热议，竟然有100多万个人围观。你们是不是都喜欢看男的做饭？为什么我做饭都没有人看呢？好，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进厨房看一下吧。今天大家做一个排骨饭，先把排骨还有姜、葱下去炒一炒。下的这个是菜干，我们老家那边带上来的，然后还有包菜。现在再下调料，下了料酒、生抽还有老抽。我老公做饭，然后我就负责在旁边拍一拍。跟菜这些都已经炒好了，然后我老公在洗米，现在要把米倒进去。里面我们南方人做咸饭都是这么做的，料要特别足，再搅拌一下，炒一炒，好香啊。把炒完的排骨米饭放到这个电饭煲里面，这样子比较方便又省事。下完水了，25分钟以后呢，饭已经煮熟了，先收住里面的口水哦。我先搅拌一下，翻一翻。在吃排骨饭，上次你们说我们吃的太素了，这是我女儿的，然后我老公的。平时就是我老公做饭，然后我负责刷碗。好了，这一期就到这样了，跟你们说再见啦！记得要关注一下我。没事，给我加一个关注，给个赞哦，拜拜。拜拜。